如果现在是2017年、18年，有人找我请教，想干呼吸机这行，我肯定是推荐他去干的。点赞、关注加收藏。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想做呼吸机的人的情况。因为现在很多人做医疗器械，现在信息也很发达。那有的人就说，我是做医疗行业的，比如说我是做药的，我是做骨科材料的，我是做什么什么什么医疗器械的，我觉得呼吸机这个东西很好，我也想卖呼吸机，岳哥行不行？这句话如果放在2018年之前，我绝对支持的。有钱你就砸嘛，因为经济一切都是很好的，大家都是信心百倍的，经济是高速增长的。那现在是2025年啊，你要知道，从2023年开始，疫情放开之后，我们的经济是一天一天的越来越不好啊。而且最关键的是什么？医疗器械行业分工特别细啊，你搞骨科的跟搞睡眠呼吸机的，这完全是不一样的呀。不是说是你拍拍脑袋，我是做医疗器械的，医疗器械几百上千个产品，每一个产品之间跨度特别大。我举一个例子，我们是做睡眠呼吸机的，我们有些用户就是医生啊，肝胆外科、肝胆内科、肛肠内科、消化内科，他们都来找我买呼吸机。他们照道理说是医生啊，应该比我更懂啊，但是跨行跨太大了嘛。他消化内科的，你肠胃方面的跟他呼吸完全是不搭嘎的呀。所以说这个医疗器械它是隔一个科类，隔一个门类，就是隔座山啊。你觉得你是搞骨科的，搞口腔的，那我就问一句，你这个呼吸机你进货是很容易的，你举个10万块钱，厂家都快笑死了。厂家一看，傻子又来了。好，你进货 OK， 关键你东西怎么卖呢？是不是？你这个呼吸机进来，你的客户在哪儿呢？有人说，我做口腔的，我可以跟口腔的推荐 OK， 是可以推荐，人家会不会买呢？问题在这个地方呀。还有一点，你可以推荐，人家也确实需要呼吸机，人家凭什么就找你买呢？还有人说，我不要压货，不要压货，你怎么给用户机器呢？还有用户带的不好了，找你退货怎么办？你让那边给你发货，机器参数不需要设置呀，面罩大小不一致，带不好他又找你退货。呼吸机这个东西，不管它多少钱，几千块上万块，他带的不好，人家用户提退货，你有什么办法呢？有100种退货的理由啊。有没有考虑过这些细节呀？就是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呀。所以说这个创业这个东西，我自己是白手起家创业，我这个太了解了，这些坑都踩过我都了解。而且我自己是一个做了10几年销售的人，我自己都刚开始在创业的时候也是一头包都焦虑那我们都是各个医院都去跑，我好在哪里呢？第一，我2016年我们创业的时候，当时经济是欣欣向荣的，没有经济衰退这个问题，外贸是 OK 的，国家都是一切正常的，很好的呀。而且当时我还赶上自媒体这一波，我们可以说是呼吸机行业最早专注于自媒体、专注于科普的。我们其实收获了一大批高质量的用户，这些用户以前在互联网上都找不到很好的信息，结果发现了我们，然后找到了我们，成为了我们的用户
那现在是什么情况了？自媒体都发展的都烂了，满大街全是粤歌，这个歌那个这个书那个歌的，全是说自己是做呼吸机的。说实话，都审美疲劳了呀。然后买呼吸机的渠道，各种电商平台，什么拼多多都跑出来，一大堆平台，他凭什么就找你买呢？你有那么大的吸引力，让他来找你买吗？问题都在这个地方，不是说租个写字楼啊，或者进个货，这都是很容易的事情。最难的事情是让用户买你的机器，他愿意付钱给你，而且你有这个能力给他服务好。你不要忽视了，呼吸机还存在一个服务的问题啊！你服务的不好了，用户退货是小事儿了，至少要退货了呀。所以说这个里面我经常讲，创业还是细节特别多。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些细节呢？然后几十万砸进来，你说你是医疗器械的，以为很简单，钱就白砸了。这2年说实话，医疗圈里面的人做呼吸机亏损的是一大帮人啊，只是说互联网上他们的消息信息你是看不到的，你看到的只是片面的。我经常讲，互联网很发达，信息也很发达很多，但是有些信息是要有效的跟真实的呀。你不能看到信息就相信啊，先问是不是，再问对不对啊，这个是最重要的。所以说要考虑清楚啊，你不要经常以为自己是干医疗的，我也干这个，没有那么容易啊，是吧？我自己做了20多年销售了，那我才做成这个样子呀，而且我们是能够感受到经济下行了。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